怡保的第一站先来做了游客来到怡保会去吃的食物——芽菜鸡。我们来到的是这家怡保知名的老字号安记芽菜鸡。这条街上有2个店面，一个是老店，一个是有冷气的门店。我们来到的是这家有冷气的门店。我们点了2人份的芽菜鸡。芽菜鸡整体表现中规中矩，没有特别惊艳。还有温冬芽菜，芽菜味道口感也偏硬一点。也点了河粉跟油饭。个人感觉价格有些高。吃饱后就来探索怡保的老街。这条街有许多售卖盐焗鸡的店面，还有多家手信糕饼店。同一排还有另一家知名的老字号老黄芽菜鸡。怡保是座被群山环抱的城市，这里有许多和山洞相关的景点。这里著名的景点极乐洞和清心陵目前都还在关闭中。在古农拉坝有几座石灰岩洞穴庙宇。第一站我们来到了南天洞。南天洞建于1867年，至今已有超过150年的历史。南天洞主要是一座道教庙宇，其主神是道教始祖太上老君。南天洞的建筑与天然石灰岩洞穴完美融合。岩壁上还保留1000年代久远的神仙壁画。南天洞户外的区域还有一座金色的太上老君神像，有一些拍照打卡点。旁边还有一个水帘洞。接着来到隔壁的灵仙岩。灵仙岩错落有致地供奉着各路民间神明。南天洞的旁边还有一间很有名的三宝洞，我们去的时候比较迟了，已经关闭了，就没能去到。有时间的朋友也可以来到这里走走。下一站来到了也是在附近的观音洞。观音洞内供奉着许多观音像。这里也是当地的婚姻注册局，外面也设立了拍照打卡点。而怡保除了逛洞庙，还必须喝上一个地道的白咖啡。我们来到了这间长江白咖啡。咖啡馆空间还蛮大的，有许多座位，还有室外的区域。室外还有靠近山洞旁的座位可选择。以景区环境和饮品分量来说，这里的价格算是很实惠。咖啡馆旁还有一个文化展示馆，馆内介绍了怡保白咖啡的发展过程。这里还展示了传统的制作方式。除了纪念馆，也可以走到旁边的建龙山谷。在这里还可以登高走到山洞里。山谷里还有一个天然水井。
镜湖就在咖啡馆的附近，有兴趣的朋友也可以来这里一同去看看。除了镜湖，还可以来到附近的大成岩佛寺。我们在怡保入住的是这家 M Roof。办理好入住后，就回到市区吃个晚餐。我们来到这家德记茶餐室。这里有各种炒粉类的美食，我们点了网友们推荐的月光河，还有个姜葱鱼片滑蛋河。月光河的味道挺不错的，可以试试。姜葱鱼片月光河就比较一般，但给的鱼片分量是蛮多的。本来还要来到 The Camp 的夜市走走，但突然间下起了大雨，就回去休息了。第二天早上来吃本地人推荐的美食。我们来到了这家怡发咖喱面，这有干的和汤的咖喱面，可选择鸡肉、叉烧、烧肉来搭配。我们点了一份干的，一份汤的，还点了份蛋炒。咖喱面的汤头很浓，香味很足。干咖喱面配上鸡肉和叉烧，味道很香，整体很搭。总体来说挺好吃，可以来试试看。离开怡保前，来到知名的二奶巷走走。来到的时间不到9点，所以大多的店都还没有开门。旁边就是 Old Town， 这里不只是咖啡馆，还有文书馆可以参观。这区也有很多手信店。接着走到三奶巷，没想到三奶巷的布置比二奶巷还要精美。最后再走到大奶巷，大奶巷就更冷清，几乎没有店要开始营业的样子。我们在怡保的旅程就在此结束。离开怡保后，我们将前往金马仑高原，去感受高原的凉爽气候和不一样的风景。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